这么好的水，不洗把澡，感觉真的是对不起自己。真回不去了。我这个。刚刚看到他们当地人打上来的水，你看，其实我看上去真的还是蛮干净的，只是下面会有一点沉淀物在那里面。遇到这么好的环境，这么好的水，不洗把澡，感觉真的是对不起自己。这么多天，因为有限的淡水资源，洗脸是充满罪恶感的一个事儿，所以没认真洗过脸。终于可以把脸上3天的防晒霜洗掉了。来吧 ！Oh my god！ 哇哦，好羡慕！可惜我不会游泳，我觉得我真的是太吃亏了。这回我试试能游到的啊！别闹了，别闹，别闹了！我把20多克碴扔进去，瞬间就飘掉了。我飘的超快！凯哥不行，你就给我来一钩子啊！不要任性，回来吧，孩子！我要真回不去了。心情特别好，洗头也开心。哇！我不知道是不是我心理作用了，就是我平时在营地那边去洗完头之后，头发没有那么滑，现在是我洗完之后感觉头发是很滑的，爽啊！每天钓完鱼可以来这里洗澡就好了。虽然痛快地洗了个大澡，一身的疲惫暂时得以释放，但不上鱼的烦恼一点没减少。每天最恐怖的是上厕所的地方，这边还一个厕所，这门被关上了。我们这个营地是在30多年前建的，最近这20年都没什么人住过。哎呦，我天哪，有人更吓人！啊，酝酿半天情绪，本地人就在里边上厕所，你跟人家当地人根本不是个事儿。是不是这个看见，这过瘾，过来 ，ready？ 我去！哦，这是真的是蝙蝠住在这儿。这我们去这边。哦，这人家住的吧？我去！沿着天花板的线，地上是一格一格的，我以为是老鼠屎，现在知道是蝙蝠倒挂在上面，就在这儿拉屎。哇，这不是有味儿的，大家知道吗？有糟布头的味儿。今天晚上这个厕所我决定先不上了。我看见这点闺蜜。